中华电信善尽企业社会责任，永远走在最前面。习大运在，中华电信在。中华电信2017年一整年推动各项企业社会责任作为，在郑优董事长带领下，全力以赴建设离岛偏乡，大力推广普及服务，网络客服照顾偏乡学童，以爱社会创新服务提供视障者就业机会，同时支持国家政策，参与协助多项体育活动，还关心所有同仁，不遗余力营造幸福企业，提供感动顾客的服务。2017成果斐然，同仁上下一心，获得各界肯定。了解澎湖地区电信普及服务执行情形，中华电信公司总经理谢继茂协同南区分公司以及澎湖服务中心同仁，陪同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委员视察偏远离岛建设以及宽频数据通信服务成果。106年8月17、18日，中华电信公司执行副总林国峰与宜兰营运处同仁，陪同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以及电信事业普及服务基金管理委员会委员，访视中华电信公司在宜兰县大同乡一带的基础建设和普及服务情形。委员们来到大同国小，校长特地穿上泰雅族传统服装迎接，并且说明中华电信公司在该校的数位服务实况。中华电信一方面在硬体上对台三条对导八条海缆，并且应用8G微波备援、2套卫星系统提供通讯无碍的建设，一方面也在软体上提供资讯系统整合管理平台的服务建议，全面配合马祖的前瞻建设，获得 NCC 与立法委员陈雪生的支持。全县只有22万人口的台东县，近年来观光产业发展迅速，是台湾旅游的亮点城市。中华电信公司为了因应台东县数位需求，努力投入电信建设，提升居民、店家以及游客的资通讯品质。106年9月30日，中华电信公司郑优董事长率领南区分公司以及台东营运处同仁，协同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主委詹廷仪以及多位委员一起访视当地的电信建设。2017年1月23日是世界自由日，这一天同时也是中华电信123客服启动10周年的日子。董事长郑优打上中华电信三色领结，穿上客服制服，坐在编号1号的客服专线服务台前，担任一日客服人员。为了鼓励中华电信123客服同仁对顾客如同亲友般的对待，中华电信公司董事长郑优以一日客服行动来倾听顾客最直接的声音。林小姐你好，我是中华电信董事长郑优，很高兴能为您服务。电信公司落实企业社会责任，由职工福利委员会为同仁安排抒发紧张工作情绪的旅游行程，而采取这样亲近漫游方式，再次认识大家热爱的台湾，以践行走游搭配专业导览进行，让同仁们感受到职福会的用心。这支乐活又有干劲的队伍是中华电信慢跑社，创设的用意是为了让同仁能强健身心，凝聚彼此的情感，好迎接明天的工作挑战。接着恭喜中华电信股份有限公司欢迎郑优董事长代表领证。教育部体育署推动106年度运动企业认证，中华电信公司获得殊荣。中华电信大四区海里的方式们。总统陈建仁为中华电信同仁竖起大拇指，肯定中华电信鼓励电信从业人员在忙碌的工作之余例行运动强身，对整体产业具有领头效益。
加强和供应商共同提升环境永续的素养。2006年9月22日，中华电信公司举办参访交流活动，协同供应商伙伴来到台北市迪化污水处理厂进行环境教育的体验学习。2006年12月15日，中华电信公司举办大规模2017年 CSR 供应商伙伴交流会，向众多合作企业伙伴宣告加入全球供应链专案，并邀请供应商伙伴积极响应。中华电信供应链碳管理正式启动，中华电信正式宣告启动供应链碳管理。供应链的伙伴们跟我们一起来做，我们希望共存共荣，好，那一起来共同来履行企业社会责任。市长朱立伦特别感谢民间力量的热忱参与，其中中华电信公司同仁所筹组的新北营运处爱心社，常年来就积极响应新北市政府幸福满屋食物银行的行列。2006年2月25日，故乡在云林县水林乡的中华电信公司董事长郑优出席了在台北市举办的水林2017番薯专区推广活动，在活动上宣布中华电信认购100箱水林乡番薯，以实际行动支持在地农民。中华电信购番薯与农民赞。负责分送番薯的同仁穿上了电信志工背心，大家合力接驳，将番薯一一的搬上运送的车上，就像分送幸福的信差一样，希望赶紧将新鲜的番薯送出去。高雄市慈德育幼院为了培养孩子学习自立生活的能力，号召社会各界力挺2017爱飞翔慈德天使单车环岛圆梦计划，让孩子完成环岛10天1054公里的长征。加油加油！就是带着我们的孩子真的骑着脚踏车这样环岛一圈哈，1054公里，所有的行程一共我们都是住在中华电信的会馆，一共是9个会馆。中华电信赞不赞？在中华电信公司部件下，台湾拥有优异的数位建设，加上全台 4G 网络涵盖率高达95%，促使资通讯应用服务范围可以扩及到更多层面。2017年9月10日到13日，在台北世贸艺馆举办的 WCIT 世界资讯科技大会，中华电信公司打造密室智慧场站。现在呢，张金树老师为我们示范的就是，当视障者在马路上行走的时候，他会有许多的不确定性。那透过我们服务 beacon 的推播呢，我们可以提醒他这个方向是正确的，那请继续往前走，路上是否有其他的危险。接着我们颁赠服务组楷模奖，恭喜中华电信，我们请中华电信总经理谢继茂上台授奖。中华电信公司因长期投入 CSR， 并且制定全员参与的方针，完备踏实的稳健执行各项计划，获得在年度大调查中服务组企业楷模奖，由副总统陈建仁赠奖，谢继茂总经理代表授奖。在评审团依据公司治理、企业承诺、社会参与和环境保护等项目进行严谨的评选后，中华电信公司连续11年荣获全国10大大型企业组的肯定。接下来颁发的是中华电信，欢迎投资长宋云峰代表上台领奖。中华电信公司投资长宋云峰代表致辞时表示，今年董事会通过中华电信企业社会责任实务守则，鼓励所属部门和分公司强化 CSR 与各项营运活动的连结，让企业社会责任成为中华电信永续发展的精神指标。2017台湾企业永续奖于2006年11月23日举行颁奖典礼，副总统陈建仁出席颁赠10大永续典范奖。中华电信公司是电信产业唯一荣获综合绩效类的得奖者。10大永续典范台湾企业奖得主，中华电信股份有限公司，我们欢迎宋云峰执行副总经理，掌声。
第12季 WSBL 冠亚军战，中华电信女篮对决国泰女篮，106年3月29日在新庄体育馆展开激战。电信公司从民国61年成立女子篮球队，长期培育优秀选手，更产出多位球员入选国家队，响应全民体育运动。中华电信公司高阶主管来到球赛现场为选手加油，并感谢女篮队的付出，借由这支强劲的球队带动中华电信同仁的向心力，让中华电信这个优质的品牌在国内甲组女篮的球场上发光发热。由中华电信支持的台南市太子国中女篮队以及台北市怀生国中女篮队，在105学年度的国中篮球联赛中双双进入八强赛，两队球员在教练的带领下历年来都有不错的成绩，特别是由素人教练萧慧红所率领的太子队，今年女篮和男篮的表现都相当优异。透过为球员无缝接轨学业和篮球梦，中华电信长期支持国内女子篮球运动发展，更争取为国争光的机会，不断缔造佳绩，享誉国际。不仅善尽企业支持体育运动的社会责任，也陪伴着球场上的每一位带着梦想的球员一起圆梦。106年4月24日晚间，中华邮政篮球队在董事长翁文琪率领下来到中华电信总公司活动中心，受到郑优董事长以及总经理谢进茂等多位主管的欢迎。双方大家长表示，邮电本是一家亲，能够以球会友，更能凸显幸福企业展现的是健康与活力。广受国内外长跑好手重视的台北马拉松活动，2017年12月17日在台北市展开。凌晨4点不到，台北街头寒风刺骨，中华电信企业志工们不畏严寒，聚集在台北市仁爱路与新生南路口，准备好担任第一个补给站的重要任务。一样都是在投入这个运动的活动，是我自己是觉得很热血啦。觉得可以一起参加这种活动非常开心这样。世代运圣火在台北地区传递，负责文化线圣火交接的中华电信公司慢跑社同仁，从228纪念公园到台湾博物馆，沿着馆前路奔跑，沿途受到台北市民在两侧迎接。参与交接的中华电信慢跑社同仁平时训练有方，脚程相当快速，不到10分钟就来到台北车站前交接给台湾高铁。 A 队全体队员拉起中华电信的布条奔向终点，最后这场激情的战役以感动的泪水迎接完赛的这一刻。感谢中华电信的，谢谢总教练，谢谢总教练，谢谢所有的团员，谢谢摄影师，谢谢所有的工作人员，谢谢把你往前破创纪录了。中华电信10位好手全是现职的优秀同仁，在全体队友的欢呼中，完成长征170公里山海人车接力的挑战，展现中华电信永远走在最前面的企业品牌，写下辉煌的精彩纪录。中华电信 Go Go Go， 永远走在最前面。中华电信。